持续发烧的十大观光小城 PK 活动，在桃园县府的大力催票下，大溪跃升到第三名，更是振奋全镇去思考。除了用总统镇当口号，还有什么压箱宝可以拿出来亮相？让我们一起看看。黑白泛黄的老照片，申请收听广播需要的证件，这些文物见证了桃园大溪这个百年古镇的繁华。除了这些珍贵的历史文物，大溪更是台湾著名的长寿镇。89岁，全家全台湾路跑赛，全台湾都有路跑赛，到现在6年多，那个奖牌的、奖状的、成绩单的都很多，我家里摆一大堆。哎，运动，上煞是就是运动。92岁，做囡仔就真爱做。画的最好的一幅画啊，世界上是最美丽的我的故乡，所以我喜欢，我从生在这里，我喜欢这里，永远住在这里，不会改变。过去先总统蒋中正最喜欢来大溪举行寿宴，这次结合总统镇与长寿镇的名号，选在过去曾经是蒋公行馆的大溪艺文之家为镇内之宝祝寿。咱大溪是一个好山好水一个好所在哈，大溪嘛唔啦是一个总统镇，嘛是一个长寿镇，巩固去年的中央节哈，咱上百岁有12位，90岁有300几个哈，所以讲大溪名副其实是一个长寿镇。不知道是不是大溪的风水特别好，所以住在这里长寿的人也特别多。票选十大观光小城。长寿镇或许也是一个吸引人到此一游的好理由。新唐人亚太电视胡淑霞、吴美荣，台湾桃园采访报道。